脑女神吴婉君拥有甜美亮眼的脸蛋和纤瘦的身材，出道后圈了不少忠实粉丝追随。作风非常清明的她，常常会在社群平台和大家分享生活中发生的小趣事。今日她在 IG 现实动态分享一张拿着耳塞照片，发文写道：“比荒唐更荒唐的是，我睡觉时梦到我在吃凤梨糖，然后我就吃到了 Q 弹的口感。但那一瞬间，我发现我在睡觉啊，哪来的软糖，哪来的口感？”接着她吓到立刻惊醒过来，并将她口中的东西吐出来。后来她发现她根本不是吃到凤梨糖，而是把他的耳塞放到嘴里当成糖果在吃啊。对此他惊呼我居然吃了我的耳塞，接着还表示另一个耳塞竟然不见了，很怕已经被自己吃到胃里了。还好后来他又发出一篇动态表示已经找到另一个耳塞了，惊吓之祸好像没有被他吃下肚啊。